Wu Xiaoji, a young man from central China's Henan province, is obsessed with the diverse cultures in China's Xinjiang Uyghur Autonomous Region. He has founded a pottery workshop in Urumqi, the regional capital, to create artworks featuring various ethnic cultures. 我是从10年来的新疆这边，当时是因为考学的原因，来到乌鲁木齐第一个星期我就到了新疆国际大巴扎。很吸引我的呢，就是琳琅满目的民族特色的一些小工艺品，还是对咱们这个新疆的这个文化的一些东西比较痴迷吧，算是就是想通过自己学的这个软陶彩塑的用这种材料做一些具有咱们新疆民族特色文化的工艺品和旅游纪念品，到塔县去了解这个塔吉克族，还有就是维吾尔族，包括去西远去伊犁那边去了解咱们这个哈萨克族的一些文化，然后把这些素材当时收集完了之后回来进行创作了一些作品。然后后期呢，参加一些中国工艺美术的这个大赛，我的一个作品是12木卡姆，当时呢就获得了咱们这个全国的金奖。有一个维吾尔族的一个女孩，然后她呢是在青岛读研究生，当时呢我就看到她一直盯着我的作品在那个地方看，我就问她，我说你是维吾尔族？她说对，她说我是从小7岁的时候就去了内地，然后就一直没有回来过。然后他说我从你的作品里面让我想起了我的爷爷。听到他说这些话的时候，我当时对我的内心是很触动的。通过我的作品能够有一种思乡之情，我还是很成功的。然后通过这个事情呢，我就觉得我坚持做咱们这个新疆文化这一块的是非常有意义的。我希望就内地的游客通过我的作品和产品对咱们新疆有一个新的认识。可能冥冥之中我觉得对这边就是有一种情结在，新疆就像是我的第二的故乡一样。